这一节来关心的是乌俄战争了。继美国联邦众议院之后，我们来看到最新进度。参议院在4月20日这一天呢，它是以79票支持，还有18票4月24的反对票，我们来看到是越过了60票门槛，现在已经确定了通过这一大包的援助包的一个法案。好，这援助当中，我们来看到包括有援助谁，包括了乌克兰、以色列。还有在台湾的部分的法案，总金额达到了950亿美元，换算新台币大约就是3兆元。针对此，美国总统拜登在通过后呼吁参议院说：“你们赶快啊，将法案给送到白宫，让他来签署之后就可以送达了。”他也说了，我们可以迅速的移交乌克兰武器及装备，满足他们在战场上的最紧急的需求。另外一头，同样是寄出最大的军援的是谁？是英国，他也同样军援乌克兰，宣布了英国正式进入战时的一个体制。换句话说，英国也表示了，到2030年，他们的国防支出将会不断提升，将会占 GDP 约2.5%。乌克兰现在我们看到了有美国、有英国等重要盟友的协助，可以翻转战局吗？这一节我们来一次做解读。现在援乌法案确定通过了，乌克兰终于将会免于战败的命运吗？如何看？只要战争不结束，军援再多也是会有用完的一天吧？张晋老师如何解读？我想啊，大家必须要了解，我们不要唯武器论，认为说武器到位，而且呢，这个乌克兰军队已经好整以暇，蓄势待发，如大旱之望云霓般，只要武器一到，立刻就能上手。天下没有这种事情。我们要问，能够用这些武器的人，难道不要经训练吗？已经有这么久没有去真正的去射击过，你的技巧是否生疏？你的运用是不是有这个能够到达一样的水准？你能不能在正确的时间、正确的地点、人事时地物，一切都符合你的战术战略的需求，然后投入战场？答案是不是那么简单？但是呢，对于民心士气而言，这些的宣布确实可以振奋士气。但是振奋士气的后果，就可能会低估真正战争你要实际能运用战场的困难度。好。这个士气上确实是有提升，不过我们也来看到具体有哪一些提供的项目。参议院通过表决之前，美国的官员就已经向路透社透露说，白宫开始准备，等法案一通过，就会来提供乌克兰这些相关武器。那么价值是10亿美元。那提供的军事援助，我们看到画面上这些武器包括了，我稍微念一下，有各式车辆啊，还有刺针防空飞弹。海马斯多管火箭系统、155公里口径炮弹，还有托式反战车飞弹，还有标枪反战车飞弹等等的弹药。我们现在来看到这么多，哪一个是乌军可能比较急迫的？等下请张晋老师来帮我们稍微看一下，也请教尹佑老师如何看这一场战争。现在的话，我们可以去看到这一次没有错，感觉乍看这样好像打了一针强心针给这乌克兰，可是乌克兰可不可以去完全的把这一些东西化为之后阻挡俄罗斯进攻的一个能力？这一点其实还是有待观察的。因为第一个没有错，他的确提供了这一些的一个援助。我们其实可以去看到，美国这里的话，蛮多在炮弹或者是这些刺针飞弹啊、标枪。其实这一些，我个人会觉得是有一些应该不会是以进攻为主，而是为了要阻挡接下来俄罗斯的反攻。因为其实就现在来看的话，俄罗斯声称，或者是我们从一些数字上看到，其实乌克兰的人员损失是蛮惨重的、蛮严重的。所以我们之前也有去提到，他现在要去做更多的征兵的一些动作，这就是要去补充他所流失的有生战力。但是如果今天他缺乏有生战力的话，那他还可以去做一个机动式的进攻吗？这一点我是存疑的，所以我会认为现在其实美国或其他国家会希望的是乌克兰你要守住俄罗斯的攻击。那另外一点，我个人会比较值得去关注，我个人会认为比较关注的还在空中这一块。其实从之前讲的 F16啦，或甚至是这一次的一些援乌的一些清单，好像无人机这一块相对来说又比较少了。那这一些是不是代表之前的东西有剩？我个人认为机会不大，还是说其实现在美国只是会希望你只要守住战线，而是也会透过这个援乌的方式，会限制乌克兰有可能会进行的反攻。我会觉得这一点是在接下来美国会想做的一个打算。那至于在接下来的一个夏季的攻势上面的话，俄罗斯有没有办法去打穿
乌克兰的防线，我个人会觉得，其实除了一个是人员的一个补充之外，再来就是俄罗斯在经过这段时间的重新调整之后，他自己能集结多少的兵力，以及空中的一个火力。那目前来看，俄罗斯最近他的一个打法开始有点转变，他会使用的是远程的飞弹去攻击乌克兰的部队集结点跟补给集结点。所以其实这一次美国跟英国给的这些物资有多少可以到乌克兰的前线，这一点其实也是未知数。所以其实在接下来的战争的话，我个人会认为可能还是双方会形成一个焦灼的状况。那至于会在东部还是在南部这边发起战线，我个人觉得还是会在东部这一块会比较有可能。好，我们持续看到尹六老师帮我们提到，接下来要大家关注的就是在夏季的这个战场，可能就会持续的来做进攻。张晋老师又如何看这个战事？俄罗斯有没有可能在持续的进攻重要的防线？这第一个，第二个是现在乌军到底最迫切需要什么样的武器？我觉得这里头之中哦，就讲来讲去要扯到台湾了。你有发现这些列出来西方所有东西，有一个东西哦，当初美国这么积极要卖给我们，叫火山布雷系统，居然没有出现。对不对？你想看，你今天要打手势，对不对？我们在这个所谓 counter mobility， 在反这个敌方的机动能力之上，这个火山布雷系统当初要卖给台湾的时候，不是吹得震天响，就今天开出来长长的清单之中，居然没有这一项，让我还是觉得非常的怀疑。也就是说，今天假如火山布雷系统那么厉害，为什么这个时候居然没有提供给他？这不是让人觉得非常的奇怪吗？那是为什么？我不知道，我认为这个可能就是说这里头之中，这个广告商所讲的，或者说是面对这个乌克兰跟台湾是真的是很大小眼，但是我还是要讲一件事情，就目前而言这个俄罗斯到底会不会发动就是大规模的攻势？我不觉得这是100%的事情，还是要看真正在战场上这个还有这个政治的那条战线上相互媾和的状况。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而且还有很多就是其他的变数存在，到底能不能真正的就是动员以及完成训练投入战场？这个时间过得很快，现在已经到4月了，对不对？很快呢，这个一下又到秋天了。那东西要到位，然后呢又要入冬，但是呢，这个对于这个两国的人民这痛苦的折磨，看来是今年很难去会告终。好，除了看完美国准备要送出的军援，刚刚我们要特别关注的就是英国现在也跟着出手了。这一次英国首相这个苏纳克他宣布有要加码的项目，我们看到画面上是达到了5亿英镑，大约是6亿美元来军援基辅。然后呢，也提出了说，要提供新一轮的援乌设备。画面上我们看到的设备我也稍微念一下：1600枚的防空飞弹、暴风之影远程飞弹，好，战车有400辆，还有呢，小型武器弹药则是达到了400万发。这个数量，英国说了，这是对乌克兰最大的一次规模的军援了。我们现在看到美英都出手了，西方打算要趁这个时候一口气扭转俄乌战况吗？在这一波军援之后，英美还有多大的毅力能够长期援助基辅，还是只是一个分手费 ？Russ 怎么看？这个是真的是一个大的一个问号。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次通过美国两院参议员、众议员，总统还没有签署，他即将会签署。那英国也宣布这个大规模的最大的一次援助给乌克兰。那重点是下一次呢？那美国我们不知道明年众议员、参议员哪一个党是多数党。那另外我们根本不知道谁是下一个美国总统，或是川普会回来执政，而且他对军援乌克兰他的态度已经非常明确，他不支持。那英国的话也即将要选举了，我相信下一个英国政府可能不会想花这么多钱在乌克兰的身上，所以我们以便可以讨论这次的军援给乌克兰有包含哪一些武器，包含哪一些系统，多少钱等等。但是下一次呢，尤其是如果俄罗斯真的发动攻击的话，那我们什么时候再给乌克兰，或者乌克兰什么时候再一次会有这个要求？那美国、英国会不会按照乌克兰下一次的要求，再次给大规模军援？这个是很大的疑问，所以才问 Russ 说这会不会是分手费？你怎么看？某个程度上可以这样形容，真的，因为 future 真的是有太多的不
不确定性的因素。是好，除了英美的援助，我们不知道接下来除了这一次援助完，接下来会不会有啦？这大家要持续关注。我们现在要看到大规模的援助乌克兰武器弹药，但是现在乌克兰的劣势不是只是在军火上面，大家都知道，就是很重要的就是它现在人力上同时缺乏。现在有一个最新数据是来自于俄罗斯的国防部长。绍伊古他怎么说？他说，其实啊，从特别军事行动以来，我们看到乌军损伤真的非常严重哦，现在人数已经高达了50万人。好，画面上看到已经高达50万人了。俄军说，他现在已经几乎可以掌握整个战线的最重要主导权。好，真的是非常的痛心哦。乌军已经损伤50万人了，泽伦斯基还是要继续打下去。乌克兰还有多大的一个承受损失的能力？俄军说他现在已经拥有战权了，这个就会成为一个战事的定局吗？还是乌克兰还有机会来翻转、来扭转吗？张健老师，我觉得战争之中确实这个变数很大，但是呢，我们呢都必须要了解，战争本身就有消耗战的这个成分在。消耗战是考虑就是各方的意志。其实从这个冲突开始升级我们就一直在讲说，真正的到了最后是消耗，就跟美中这个贸易大战，你不但要能打别人，你还要耐得起打，也能够承受起这个损失。只是因为乌克兰现在已经拖过那个大选时间，泽伦斯基他的就是政府的合法性开始慢慢受到人家质疑，这是其中一个变数。另外还有一个呢，就是说你要从各个的面向来看，他能不能继续扛得下去这种消耗。至少从经济的面向而言呢，这个可能那比人命的损失更可怕。但是话又讲回来了，这个乌克兰的经济不好这个死猪不怕热水烫对不对？我再往下，它不像那个就是以色列最近Standard & Poor's 把它的信评就是这个信用平等降低，那个就 Fitch 跟这个就是其他的那个另外一家也可能会就是说我们3大信评可能最后都会跟这个就是跟进。那在这种状况之下，就是说它这个经济就是完全都是靠别人在支撑，所以我们一直讲说，今天要面对冲突就自己的国家自己救，自己的道路自己开。乌克兰的行为就好像什么，今天是借了人家的那个就是筹码，或借了人家的本钱，然后跑去上赌场。你想想看嘛，你赌自己的本钱，跟你赌别人的本钱，这两者之间所要付出的代价是天差地别是好，说盟友很重要，外交关系很重要，我们持续要关心就是在乌俄战场上。另外一个关系就是中俄的关系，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现在彼此的关系越来越紧密了。俄罗斯的外长拉夫罗夫4月22号他说，俄中现在两边的关系，他说是历史上最好的时刻。为什么他会这么说？我们看到俄中贸易现在超过90%的结算都是以本国货币进行，竟然是几乎可以达到完全的去美化。现在中俄之间的贸易成长也非常的快速，贸易额2021年当时还是1400多亿美元，我看到短短2年已经到了2400多亿美元的增幅，这真的是非常快速的一个增幅。怎么看现在中俄贸易快速成长？接下来对于欧亚大陆经贸、地缘政治会有什么样子的一个转变？还完全可以去美元化，然后摆脱了对美国对于霸权的宰割。尹佑老师。这边的话，我们要先说的就是说两边的一个贸易的一个强化，这一点是一个势必会进行的，因为我们可以去看到的是，从俄乌这个军事冲突开始，美国跟其他国家都希望能够透过这个贸易的一些禁运啦等等的来去对俄罗斯做一些封锁。可是这个时候刚好就给了中国相当好的一个机会，或许在一些相关的军事领域的一些产品上面，中俄这边可能还没有办法完全去做一些贸易，可是在一些民生用品上面，或是一些其他有可能会应用在战场，但不会是那么直接的非武器类型的一些支援性的一些补给品，这一边中国绝对是可以去提供的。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去看到中俄这边的一个贸易会走向越来越紧密，这是必然的现象。但是你说这一边会不会完全去达到去美元化？
去美元化其实经常会出现在两国的双边交易上面，双边贸易这个是有可能的，两边就讲好不要用美元，甚至是有可能早期我们讲的以物易物这一种方式来进行是有可能。可是你说要全面达到脱离美元的霸制或美元霸权这一点，完全的去美元，这点我觉得是很困难的，因为其实今天只要石油的价钱、黄金的价钱，甚至是美国股市还是会对世界造成影响的话，那你要造成全面的去美化，这一点我觉得是非常难的。那至于在这里的话，我顺便也讲一下，中国其实他现在在想的就是，之后如果今天俄乌这一场战争迟早会结束了之后的话，乌克兰的重建，甚至是在这一个，如果这一些的在这个卢甘斯特、顿内斯特这一些比较亲俄这一块的地方，它也需要重建，因为它经历过战火。那这些重建计划是不是就是中国承包商最好进去的机会？就像是1990年代沙漠风暴打完之后，科威特的重建计划让日本的商界有很大的一个经济的一些得到经济的利益。那现在中国就在抢占的下一步的一个战后的世界。是，好，谢谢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